客服或者是技术的比较好，对，所以鱼看到的是蓝色的鱼会好，对，所以鱼看到白色的时候它看到鱼光灯，它就比较幸福，所以妈妈蓝色看到它看到鱼是最会发展的黑色，它就叫做蓝色鱼看，现在开始是比较大的鱼在好看到的
Thank you.